主啊，我相信你是存在的，我相信你是听见我的，主啊，我求求你医治我的阿公，让我的阿公还能够好起来，远离这个痛苦。主啊，求求你，你会守护我的家，让我的家成为你的见证，让我的家就是你的。我相信你可以医治我的阿公。求求你，你要医治我的阿公，让我的阿公好起来，让他可以经历你，成为你的见证。我真的需要你。